AI 时代，你跟上了吗？ HP EasyBook AI 商务笔电，智慧、超轻、高度安全，能深度学习并预知您的需求。内建专业的 Poly 影音调教，搭配先进的 AI 降噪及智慧会议功能，可以感应环境状况，自动调整音讯及影像，以确保清晰且流畅的线上会议。HP EasyBook 1040 G11 商务笔电，采用 Windows 11专业版，搭载 Intel Core Ultra 处理器，内置 NPU 加速引擎，完美平衡 AI 运算的功耗与效能。透过 Windows 中的 Copilot， 帮您轻松快速地汇整会议内容，自动撰写后续 email、简报生成与美化等。Work Happy， 启动 AI 工作新时代，事半功倍，把更多时间用在最重要的事情上。现在就点击节目资讯栏。欢迎收听财报狗 Podcast， 今天是3月7号星期二，我是主持人威宇，分享2则产业新闻。第一则新闻，美国商务部将中国 AI 和高性能运算相关的伺服器厂商浪潮列入实体清单。根据 IDC 数据，2021全年浪潮 AI 伺服器中国市占率达到 52.4%， 全球市占率 20.9%。列入实体清单跟制裁的区别在于，制裁直接限制企业与被制裁对象之间的商业和金融交往，实体清单则是要求他们要先获得美国政府许可，不然不得向实体清单上的企业出口产品。今天浪潮被列入实体清单，可能会使同业 HPE、Dell 还有联想等其他伺服器厂商受惠。美国持续在扩大半导体禁令，主要限制涉及中国 AI 和高性能运算相关的设备和公司。报道指出，自2016以来，浪潮与思科、IBM 分别成立了中国合资企业，进而受益于两者在国际市场的经验。现在被纳入实体清单，我们就可以观察未来伺服器的产业格局变动。这边的概念股有伺服器代工和伺服器品牌。第二则新闻，台湾工具机产业是全球前7大的生产国之一。近期因为一般零件、3C 产业以及汽机车工业的复苏，工具机市场第3季开始回温。根据经济日报报道，汽车和航太产业都出现了复苏的迹象，将进一步推动产业景气回升。友嘉、成泰还有和大集团等台湾大型的工具机公司表示，近期他们都接获了美国、欧洲和中国的订单，其中包括了汽车、航太和电动车有关的设备。东台说，市场逐渐在复苏，订单表现逐月增加，并且在手订单的累积量已经达到了近1年的新高。这边的概念股有手工具机还有工具机。以上新闻相关资讯和相关概念股的清单，我们都有列在网站上，点选资讯栏财报狗新闻连结都可以看到，也可以透过这个连结订阅财报狗新闻。我们每天都会帮你整理产业动态还有最新消息寄到你的信箱。今天就先到这边，我们明天再见，拜拜。